来，下一位，我们请吕玉玲委员质询。谢谢主席，请蒋部长。部长，请。吕委员早安。部长新年好。哎，委员新年好，新年快乐。今天早上的质询啊，非常轻松愉快哦。今天早上因为大家只有十分钟，少二十%。条文了，哎，是。所以部长，您到立法院来，今天来是我们103年的第一次到立法院来。是。啊，所以今天的质询非常愉快。啊，当然我们也肯定了，谢谢，就是因为部长您的认真用心了，谢谢。那所以说，最近我们行政院可能要内部的调整，应该这个范围是不包括你了。我想，其实我不晓得哎，这个事情其实是我想整个内阁如果做调整，是院长跟总统可能的考量了，他们会去做一些思考，看看每个位置的一些实际情况。那所以这部分我们没有被征询到，所以也不清楚实际的发展。你那么用心，应该不会包括你了。谢谢，我们很肯定部长的努力。谢谢。那我们12年国教在今年的8月就要上路了。是。部长您知道吗？很多家长还是不安心。我。所以我们现在还有没有继续在宣导？我们持续在做宣导，而且要更强化的做宣导。不论是老师是学生，学生长期本来就做辅导，家长的这个环节，我要求他们其实甚至进一步的要做要。过去大概是用口头的方式，甚至现在是看看是不是可以做一些 DVD 或相关的一些数位方式的一些资料、啊、也可以提供给家长。对，全面的一定要做，务必一定要让家长的担心减到最少了。这个是一个基本十二年国教可以往前走很重要的一个关键，所以持续的在做。因为我们要上路的，所以我们一定要让家长安心，才不会有他有恐慌的心理。尤其是啊，家长最不安心的部分，我也要跟他提醒部长，是就是超额比序。因为这个比序啊，包括我们地方上的民意代表，在社区活动当中，都会把这个超额比序解释为就是拿分数。我们国教最大的宗旨就是要降低我们的升学的压力，减少要适性扬才的发展。分数的依赖、啊、但是或相关或考试的、啊，我们居然用超额比序，是这种在地方上这样宣导是不对的。所以我们尽量赶快，虽然说已经没有在说明会了，我们在网络上。一定要赶快的来宣导说这个比序是作为哪些方面，不要再说是因为拿奖状或者是说拿自工的这个分数，这样子孩子们在学习的过程当中是被迫式的考试的拿分数，像我们现在会考也是拿分数，学校的总体分数也是拿分数，不要把分数打压成孩子学习兴趣就缺缺的，我们学习不是他的爱所爱，那当然不会是快乐的学习嘛，对不对？我想我们至少一定要让它变成超额比序看待，还是要让德智体群美五育均衡的观念落实在超额比序里面了啊。那当然我也希望它其实是越比越简单，超额比序基本上当门槛了、啊、大家都以一个比较就近入学，我们把高中职的条件提得更好，大家选的志愿不会完全一样，这个来做努力。国中端这个当然需要一段时间，第一年一定大家还是最重点摆在入学的所有相关，所以超额比序的作为，超额比序逐年要相对的经过讨论以后简化，尽量反映德智体群美，尽量让智育的发展，如果他比较是走学术的性向去走特色招生去走这一块，那如果一个比较周延德智体群美无育均衡的发展的情况下，在免试这边能够慢慢的能够去做落实，这个是很关键的。这是本席要强调的。部长，今年八月才刚刚要上路，所以部长您一定要非常关心，这上路之后有哪些声音，您要听到，是随时做修正，持续的去做沟通，持续的去了解，而且一定定期的做检讨。其实我们大概每一两周就会把十二年国教推动相关事情，他们就会专案报告来跟我谈，说碰到哪些问题，随时的话好好的来做修正，好不好？对，是。那接下来今天就是因为我们硕博士的学位的授予问题哦，学位授予法的修正，我们要做修正，是这83年到现在，对，大概这么久的时间20年了，是现在做修正是非常好的，是，但是修正的时候不是无限上纲，是给他放松，是。松绑的话，让我们造成松绑并不是让品质下降，不是这个概念。就松绑是让他比较多元的方式可以取得学位，可以让他可以只要在大学有申请和给我们教育部核定的系所，就可以授予这个学位，对不对？对，那就是他只要照规范去做，就是把这个尊重大学的自主权，是自主权我们是非常尊重的，但是教育部不要说该管的没管到，不该管的也管太多。
所以我们一定要核定这个学校，不管是你的师资、你的设备，是所有的都要评鉴过，符合标准，是才可以让他可以授予学位。是，不然的话，学校变成是我们定期的，还是变成是授予学位的专卖权？校务评鉴、系所评鉴，这个都是持续的，有一套规范来做保障，说我们培养出来的学生，他一定有一定的条件。可是有些系所啊，因为他们有时候学生招收不够的时候就关掉了，那关掉的时候，他又重新去申请系所，在还没有深思熟虑送出我们教育部，我们教育部又核准了这个系所，他的时间非常短，他就可以来授予学位，这个有妥当吗？这部分我想我们会做一些相关的规范，他如果是停办的或相关，他要转成另外一个新的 program， 他的申请的程序跟相关的条件的配套，这部分我想我们会做进一步的强化来做规范，并不是说这边不能办了马上就转到其他那个去，这个是应该要做一些规范跟做处理的。所以部长，因为我们广开大学哦，所以大学很多大学生啊，这个资质啊都变成非常的低落，素质非常的不好。如果我们的硕博士再将全面授权给所有的系所可以去授予学位的话，我也很担心呢。我们硕博士一张证书啊，到时候面临到社会上、到学业、到我们的产业上，到时候这张证书也会面临到考验呢。其实是这样子，硕士班的申请当然也还经过一段适当的程序来做处理，博士班更需要经过特殊管制的项目来做适当的处理，并不是一个学校说我们现在开放了，他自然就可以直接去给博士或什么，这也不是。我们其实松绑的是在于是说，他可以比较多元的方式来看待学位的给予或相关，并不是说松学校这一个说他就去给硕士，他就去给博士，并不是。他要成立这些相关的班别，还是要有一套机制来做规范的，来做处理的。所以，可是刚刚提到了这个所有的系所只要核准就好了，所以台湾的每一个大学，他成立系所，他可以给硕士，可以给博士，可是他要有博士班，他才能给博士啊。他可是博士班的成立，他就要合乎规范，他才能，不是说他现在可以给博士，不是不经过申请，没有博士班就可以去给一个博士。当然，所以说他有硕博士班才可以申请。这个本行知道，这个门槛是一定在的，我是担心的会泛滥的情形。其实这些班的设立，我们现在其实还是有一个严格的管制嘛，就是说我们不是说你要申请一个硕士班没有到达条件我们就给你，这是不行的。所以博士班的要求其实更严格的，而且特殊的外省这些相关的配套都要到位，它才能成立。所以我们今天要修法之后的话，我们要加强管理。是，我们教育部有监督的权利，不要说我们有这个权利我们不去用。是，给学校去自主之后，是反而是让我们教育部推卸这个责任了。不会，我想我们不是把责任推卸，我们当然还是要确保学生学习的品质，学生学习的成效，学生的论文如果写论文的有一定的条件，那这个事实上还是相关的规范还是要做，我们也透过校务评鉴、系所评鉴持续的去了解各个学校办学的情形，不是说就不管了。所以部长，你刚刚讲说也要写论文，现在不是又修改了，他现在也可以不选择论文，用专业的研究报告，研究报告也可以拿到这个学位。报告他还是要经过一定的程序去完成嘛，他要上那门课。其实国外的大学我们也看到，就像 Stanford 这样的学校，他其实硕士是不需要写论文的，他只要学分修够，然后呢，你会写很多报告。每一堂课，因为同学之间的互动、团队合作，跟这个怎么样，你可以完成一个事情啊，其实还是很关键。所以他写的很多报告会写很多，这个 project 要做很多，可是他最后并不一定要用一个论文的方式呈现。所以这个是我们也尊重一些比较相对实务的，他可以用这个方式形成一个专业报告，可以当作他替代他的论文。这个是大方向，我想是全球的趋势，也是这个样子。是写论文哦，也可以加强他的逻辑，是不是？写报告也，可是专业的研究报告就是像部长讲，有团队的研究。但最重要的，对，我们还是要跟产业有相关联的这些研究，这些可以让我们的所有的博士啊，能够拿到这个证书之后，是跟产业合作，是才能够可以有更好的贡献，对不对？博士应该这样说啦，学术性是很强的，对不对？博士当然是讲究他的学术性，可是对于社会的贡献或者这些相关的努力啊，这个当然这一块到底他的 contribution 还是每个学校在给博士学位的时候要有一定的一个规范就是了，这样。因为我们现在都有很多的台湾的博士、硕士都很多了哈，双博士、双硕士也都有了，我们也刚刚的担心就是说，像我们的
辅导我们的所有的博士一直在做研究，所以经费给了很多，我们高教的资源给了很多在这个博士上面，是，所以很多国科会的补助也给了我们的博士，但是跟产业没有相关联系，研究的跟产业不能所用，这就是我们担心的问题。一定要某种程度的有关联性，这是要的啦。就是，所以我们希望我们这修法之后，教育部一定要更加严格的监督管理，是，好不好？让我们的博士能够为社会所用。